这一天，鹅妈妈气冲冲地在小鸭群中找寻一只叫小胖的小鸭，因为小胖昨天在学校把他女儿的饭盒都吃完了。鹅妈妈决定教训小胖，替女儿出气。鹅妈妈抓到小胖后，将他用力一甩，甩得小胖哭着找妈妈，这引起了鸭父母的注意。鸭妈妈气愤地大骂：“你凭什么说是我们家小胖欺负你女儿？明明是你们家女儿长得太胖要减肥，硬是逼着我儿子把你女儿的饭盒吃光的，现在怎么变成是小胖偷吃他的饭盒了呢？”就在此时的鸭爸爸忍不住大喊：“双方家长都别冲动，都是误会呀！”